大家好，欢迎关注一飞财经，我是一飞。今天呢，我们来聊一聊深圳市的养老金调整政策。大家都知道了，从今年的六月份到九月份啊，全国各地啊都为机关事业单位的退休人员养老金进行了调整。一飞在之前的节目里呢也有谈到过很多了。就在刚刚过去的八月末，深圳市呢也终于是发布消息了，对城乡居民养老保险基金进行调整。根据这次调整来看，整个深圳市是为6821名办理了养老保险待遇的居民进行了调整。截止到2019年的六月底，现在参保人员将近8000人了。本次调整的对象呢是深圳居民养老保险领取待遇的参保人，标准呢分为两类，就是从2019年1月1号起领取养老金的参保人。如果你具有本市户籍不满8年的，那么你的基础养老金就由原来的每月280元提高到302元。如果你具有深圳市户籍满8年的，那么基础养老金由原来每月的420元提高到453元，一共是提高了33元。深圳的居民基础养老金呢，在全国来讲真的是挺高的了。我们全国平均呢才140多块钱，深圳呢就已经是3400元了。而且根据深圳市转发省政府修订《广东省城乡居民养老保险实施办法》呢，现在对于缴费的补贴也提高了。大家注意了，刚才所讲的是养老金的补贴，我们现在呢再来讲一讲缴费上的补贴。政府呢在个人缴费基础之上再加以补贴，在深圳个人缴120元的政府补贴30元，个人缴240元的补贴40元，就像这样一直增长，一直到个人缴费3600元的政府呢要补贴120元。这里我们要注意了，根据国家及广东省有关的文件，深圳呢叫做只叠加不扣减后不冲销，也就是说啊，深圳市居民养老保险的领取呢是不计入家庭收入的。对于很多困难居民来说呢，你可以既领着养老金保险再去申请低保，因为政府规定了只叠加不扣减不冲销，生活条件困难的朋友呢不会因为领了城乡居民养老保险金就不能再领低保了，这是真正明确的一个优惠的政策。所以呢，很多老人可以既领居民养老金，同时呢也去申请低保了。好了，本期的节目内容就是这些，咱们下期一飞财经再见。分享财经知识，点评热门话题，大家好，我是一飞，快点击关注，让财经资讯尽在掌握。